黄正色思请国，郁郁多年求不得，杨家有女初长成，养在深闺人未识，天生丽质难自弃，一朝选在君王侧，回眸一笑百媚生，六宫粉黛无颜色，春蚕似玉华清池，温泉水滑洗凝脂，侍儿扶起娇无力，始是新承恩泽时。11月1日晚上10:15，想知道白居易的《长恨歌》所描述的杨贵妃到底多倾国倾城、颠倒众生，请看名士《杨贵妃秘史》。